一下我的卡片呢？等一下，有。好吃吗？还有好吃。还要再来吗？可以。我们现在要去哪里？想要去香港理工大学。去干嘛？不知道。那我们就去吧 ，Go Go！ 好爬楼梯哦，天地。我之前有在这边短暂交换学生，大概1个月。那你会说广东话吗？我都讲中文啦。然后交换学生不讲广东话，那你会讲英文？不会啊，我说好惨啊！我说我都讲中文啊。哦，在交换个屁呀！就是学习一些设计的知识啊。不是啊。我们快要到了，我们要去的地方就是在你的左手边。噔噔噔。对。它在改建。它在维修。10都有，11都有。有导览手册。这都英文啊。没有这个。可是都英文啊，谁看懂啊 ？Go Go Go！ 之前有坐过延迟很久的飞机吗？今天是第一次。那你觉得怎么样？觉